草屯南开科技大学由一群爱好料理学生组成的团队，发挥各自的专长，从产品研发、包装设计到行销，全部一手包办，并且提倡从产地直接上餐桌的食安观念，选用在地小农生产的当地新鲜蔬果，料理出幸福的美味。以精准比例将辣椒与食材混合，经由相当反复的程序搅拌所制作完成的辣椒酱，让食物的天然美味自然地展现出来。爱上料理团队让大家看见他们对于食品加工的用心，以及对自己的期许。因为辣椒我们一开始制作的时候就是很受欢迎的一个产品，所以我从1年级加入之后，然后一直做就3年，然后我们连续就是销售都非常好。我们辣椒是跟在地小农结合的，所以我们都是跟在地小农购买，然后回来自己清洗啊，然后风干，然后切碎制作。在吃当季食在地的观念下，团队用新鲜的百香果搭配凤梨研发的水果酱，加上鲜鸡肉炖煮，煮出了幸福酸甜的好滋味。制作过程可能比较久，但是都还可以，就做完的话都觉得蛮有成就感的。我们会用贩卖的经费，然后带大家出去做户外教学，像是我们有去过金兰酱油的工厂，因为我们的辣椒酱里面有加酱油，然后我们去学习那个酱油如何制作，因为它是有加在我们产品里面的，就是其中一样商品这样。由南开科技大学的老师领军，成员都是喜爱料理的学生，在教学与实务经验相辅相成下，成立了爱上料理团队。用心制作，将食材加工，让食材发挥最大的效益。学生的部分也很开心啊，因为他当中做的这些过程的某一样的东西，它产生变化，他就会学习到非常多的一些的概念跟技巧。所以我一直在跟大家讲说，我们会把餐桌上面这些东西，我们会拉到产地里面。那产地部分，我们去寻找这些东西。我们是以教育为目的，那希望他在学习的过程当中，可以得到他所需要的。那在哪怕说未来的大学生活已经 ending 了，我不再选择继续读硕士班的时候呢，我就可以创业，可以啊。从对料理完全一窍不通的马来西亚侨生郑婉文就读机械相关科系，由于对料理有兴趣，加入团队。从产品包装开始做起，到现在已经可以负责油葱酥的产线，慢慢培养出对于料理的兴趣。我觉得那个感觉就是很棒，因为就是你可以把一个食材，然后把它变成一个产品的时候，然后那个产品还是非常就是很天然、很健康的时候，你就是觉得那种感觉完全是很舒服的。然后这个产品是自己吃也吃得比较安心，这样。因为其实我们不知道外面的产品它添加了什么东西。针对料理的坚持与喜爱，学生从兴趣慢慢走向专业，从生产到包装行销，学生们发挥创意，将小农生产的天然食材分享给广大的消费者。